丫头，给你汇了点钱，买台新手机。一个人在外，好好照顾自己，别太吃苦。但是是我的编辑，是他一直吹在我屁股后面说你哪儿哪儿哪儿不好，你哪儿哪儿需要改。也是他逼着我去参加滑雪奖，也是他告诉我，不完美并不代表遗憾。也是他在这段时间里坚持不懈地告诉我。为什么每次都是这种结果呢？你为什么不自己反省一下呢？爸爸真是宠坏你了，一丁点不如意就放弃的感情在你心里面还有多重？我还能有什么办法？所有字眼去描写，我只能把它从我的人生中慢慢